看来今年家庭收入税收共计4500亿，所以有人在讨论讲是毋是爱兴一寡税和民众。啊，今仔日财政部代理部长清华是来表示讲，加收的税其实拢用在减少借钱，和政府的财政会当更加健全。那真正要兴税，不如用这振兴券，安尼更加符合。财政部之前公布全国税收，今年前十一个月税收超过3兆，达到3兆797亿，已经超过预算数3554亿。财政部预估今年超征收税收，有希望达到4500亿，是不是兴税和百姓也成做人力立会关注的焦点？蔡英文，你的长官说要还税于民呐、以为你讲啊？韩国做得到，新加坡做得到，为什么台湾做不到？在今年的预算当中已经达标的时候，这些我们能够已经收进来的这些预算当中，那就应该跟全民一起共享。林超英认为，这几年台湾防疫做了真好，经济成长也比其他国家较好。总共前十一个月税收达到标准了后，所超出的金额有3554亿。每一块税拢是依法来扣的，政府是免加收民众一块，应该将经济成长的税收甲全民共享。时间数超过预算数，但是实际上，如果你总预算跟这个特别预算并同计算的话，其实还是短处。如果要还税于民的话，就是当然要编列预算嘛。但是我想就是说要用什么方式来处理哈，我想这个是要在通盘再来考量。明年度的这样的一个国际的情势。那通膨也好，消费力减到也好，经济部比较重要是我们现在已经在仔细规划明年度相关我们的经费怎么样来支撑经济保住就业，那这边有很多的细节我们现在在加紧进行。邓清华表示，目前议员的规划减少机制优先环节，希望维持财政健全，搁作为税计出年来使用。目前无兴税和民众安尼规划，那假是要做，必发现金，发300元、500元安尼定型券相对会较适合。建甲经济复苏结合做伙，目前要咧跨部会决策。记者综合报道。